现在要去看的同样是启动不了的3轮。客户说开着开着就熄火了，启动不了脚，启动也踢不动。现在先去看一下看看。打电打不动，车是有电的。启动杆纹丝不动，曲轴能转动，不过快道上这点就卡死了。这个情况非常不好，我怀疑气门断了，我花塞都打烂了，里面气门断了，导致钢头已经打报废了，钢体也已经用不了了。经过协商，客户决定更换一台发动机，下午再来给客户安装吧。现在去帮忙安装一下这个导档器。就让为你起舞吧，让为你唱首歌，让为你唱首歌。现在给测试一下看看。给它开到地边上。收工回电，下午再来装刚刚那发动机。这个车一遇到我就在我前面直接爆胎了，我亲眼目睹爆胎过程。等一下给它更换一下外胎。下午了，去给装一下早上的发动机。让为你唱首歌。拉着发动机转弯就有点怕了，怕还没装上就摔烂，这样亏大了。只我才懂得你珍贵。这里离店还是有6公里，来回就是12公里。今天可能要天黑了，这个搞好还要跑好几家。不废话，开搞。排气管开裂也得焊接一下。排气管中断又漏气了，过2天再帮忙搞吧，今天没时间了，垫片也没带。这家是轮胎漏气，客户不想用自补液胎纹也还不错，那就加内胎吧。更换好。
这家呢是放油螺丝扭不动，我帮忙扭松一下。另外给微更机调整一下导档。这个电动车呢，刹车片没有了，先得看一下是什么型号的。搞完就收工了，太晚了怕阿飘找我。